台中有一家中西融合的无菜单料理很特别，老板是土生土长的南投人，所以他特别选在假日的中午，提供了融合家乡味的意面套餐，有意面，有黑白切，还有甜点。口感 Q 弹的意面拌着肉燥，吃起来香气逼人。黑白切很丰富哦，有杏鲍菇，有溏心蛋，还有梅花猪肉。特别是他们的梅花猪是采用西餐低温烹调的方式，所以香煎过后肉质更加鲜嫩。这道地的意面套餐因为限量，所以想来吃的人记得一定要先预约哦。老板肖纯元在台中经营无菜单料理，南投土生土长的他，把儿时记忆、难忘的意面带进餐厅，融合西餐的烹调手法，仅限6月中午开卖的意面套餐，有意面、黑白切、豆腐浓汤，还有黑糖桂花豆花，每一道都能尝到惊喜。每一道菜色其实我认为都是非常用心的，那在很多细节上的处理都非常棒。意面的灵魂香气来自肉燥，第一步得先炒制蒜头，因为我们是切得比较细啊，那如果你大火的话，就是要慢慢的去，就是慢炒它。蒜头、葱白爆出了香味，捞起之后再加进台湾黑猪肉。因为我们是使用桃园猪种的黑猪肉，那其实它油脂是很丰富的。那我们可能是用9:1或8:2，就是看那个肉的油脂的程度下去做调整，这样。料理家乡味，肖纯元从小就对做吃的很感兴趣。大学学的是中餐，他明白肉燥要爆香，要调味，缺一不可。然后我们还有加一个特别的醋，就是汉方醋。那它其实那个醋在做的时候，它就有加一些中药下去做提味，所以我们加那个下去以后，它味道更香醇。南投的意面它是比较扁、比较细一点，因为我从小吃到大，就是我们不一定会淋肉燥，家里啦，就可能买意面回来去淋酱油膏跟麻油。那我们就是我以这2种东西下去做主轴，然后再加一些我喜欢的调料进去，然后去拌面，然后再淋肉燥这样。飘着浓浓香味的意面，肉燥偏瘦却不会柴，拌着面条一起吃，香 Q 不会过烂，依旧保有弹性。它的面条的软硬度啊，它的肉燥的调配啊，然后它的咸度、酱油的那种控制的那种香气，我觉得都非常非常的好。爆香姜片、蒜头，让黑白切的卤汁味道更有层次。那个就是把它炒香，调那味道比较足，然后还有辣豆瓣酱也一定要炒过，这香气才会出来，然后才不会有生味。老卤还够的话，就是基本上会以老卤为主。老卤如果不够，我们会再加一些新卤下去一起卤这样。杏鲍菇、油豆腐纷纷下锅卤制，黑白切的配料还有梅花猪肉，得低温烹调1天的时间。我们用以恒温的效果是最好的，那出来的品质都是一样。我们在煎过以后，它香气更足够，对，然后它也不会柴掉。采用西餐的烹调方式，这是肖纯元退伍后到日本的西班牙菜，还有意大利菜的米其林星级餐厅学会的料理手法。他也深刻体会到日本职人做事的龟毛态度。之前就是有切，就是洋葱切不好，就是切了厚了大概0.2、0.3公分，就整个全部被打掉，然后再重切。从食材到卫生，每个细节都很要求。西餐的历练让他在黑白切这道菜又多了几分颠覆台湾传统小吃的影子。像我们的辣椒酱，我们就是用西餐的发酵技术下去做。我们就是辣椒、蒜头跟番茄嘛，那等它有自然的发酵到一定的酸度以后，然后再倒出来再煮过。黑白切丰盛的用料，米血、杏鲍菇、溏心蛋、梅花猪肉、豆皮等等，激荡出美味的火花。梅花猪肉质紧实，不会干涩，软糯的米血因为煎过，香气更足。一般我们吃到溏心蛋，可能外面都是甜甜的这样子，可是它其实有一点那个绍兴酒的味道，就是非常的好吃。对，意面套餐里的豆腐浓汤，加进豆浆还有鲜奶油打成奶泡，口感柔顺，充满豆香。黑
黑糖桂花豆花搭配红豆还有粉圆，多元的层次，香甜不会腻口。萧纯元回到台湾，展开中西融合无菜单料理的创业路，但却走得跌跌撞撞。第一站选在家乡南投，交通的不方便，经营2年半便宣告歇业。后来在台中和朋友合伙，因为理念不合，最终拆伙。这一次他重新调整脚步，在台中改建的老屋里再次出发。对，其实我这些员工都是以前的同事啊，也都是伙伴。对对对，只是说现在我开店，他们就是蛮香甜的，都来帮我这样。我们南投有蛮有名的那个蚵爹啦，蚵爹，那也有虾爹。那我就想说，那虾子应该蛮不错的。刚好中餐有那种软腐皮，那个味道还蛮不错，有点焦味。对，那我们就把它加一样的料进去，然后把它包起来，就做成我们的招牌虾卷这样。白虾、韭菜、笋丁还有姜，是腐皮鲜虾卷的馅料，得要包得扎实。用西餐的角度下去做石膏，那我们就是加一些油下去煎，但其实它外面裹油，然后再用这种蒸烤箱下去烤，因为它烤完以后，它油会再脱更多出来。对，那它也有一定的油脂，对，那吃起来也是蛮酥脆的。先煎后烤的腐皮鲜虾卷，外皮相当酥脆，里头融合白虾的弹嫩、韭菜香，还有笋丁的爽脆，口感鲜甜，不会油腻。做菜讲究品质，店里的花园沙拉，萧纯元干脆在南投老家的顶楼自己栽种40种以上的食用花，还有香草植物。因为我之前在日本工作的时候啊，就是我们那个有一盘沙拉，因为我之前是做意大利菜的，那他们那个沙拉就是很注重那个原味，那个味道每一种滋味都很好啊，所以在5、6年前我就开始自己学习怎么去种植这些蔬菜了，因为我们是用最短的距离，对，因为我从顶楼摘到下面，然后就直接收起来，所以我味道就是没有什么丧失掉。按照季节的不同，花园沙拉挥洒缤纷的色彩。花园沙拉颜色鲜艳，集合酸、甜、苦、辣、咸各种植物，呈现自然的风味，口感非常清爽。创业的路，即便历经一番波折，但那份做出美味无国界料理的初衷，始终不曾改变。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在台中民族路上有一家店面很地道的法式餐厅，主厨方博彦曾经在台北知名的法式餐厅掌厨，也曾经远赴到英国伦敦担任餐厅的副主厨。这么丰富的经验，让他餐点风格非常特别。例如这道法国传统的前菜叫法式冷肉冻派，用肉品当作馅料，结合了在地的食材，用宜兰鸭赏还有胆肝融入其中，打造出味蕾的丰富层次。另外这道叫做布袋邱家鲜鱼皮蛋塔塔酱，干煎过后的鱼肉吃起来外酥内嫩，再搭配9层塔泥还有塔塔酱，充分提出了鱼的鲜味。方表演说，他希望让客人用小酒馆的价位就能享受到高档美食还有服务。法国菜的包容性很强，其实它除了一些传统菜之外，它其实也很常用到不属于欧洲的东西或什么，对，所以我觉得包容性很强，也是他们的一个可以学习的点就对了。法式的精致佳肴和台湾的新鲜食材蹦出浪漫火花。这家位在地下室的法式料理，高档的美食和服务却是小酒馆的价位，放松享用奢华不贵的飨宴。我觉得这边气氛来说，比较隐秘，然后餐点东西很精致，很棒，对，还蛮新奇的，对啊，又搭配了台湾在地食材部分。他们用台湾元素，然后带进去法式料理里面，我觉得这是非常棒的点子。一道道细致的台魂法菜，出自主厨方博彦，曾经在台北知名法餐掌厨，还飞到伦敦担任副主厨，扎实历练法餐的烹调实力。回到台湾后，运用在地食材的新鲜优势，希望用台湾人才懂的食材诠释经典菜法式冷肉冻派。
基本上我们用了胆肝、鸭嗓跟咸鸭蛋，主要是因为在法国做这道菜来说，他们也会用到内脏类，然后跟鸭肉啊、一些家禽类之类的，善用你可以拿到的食材，平常的啊或者是珍贵的都好，就是当你拿到什么，就希望你可以透过一些技法或者就是适合它的方法，然后去让这个主题去把它表现出来。用宜兰胆肝和鸭嗓、咸蛋黄取代传统食材鸡肝与水煮蛋，带出台湾味，再烤到喷香酥脆。为了精准呈现料理风味，配菜的多寡要拿捏得当。如果单独吃一道菜的话，你可能元素很多都还好。可是如果你是吃一整个套餐的话，如果每一道菜的元素都蛮多的，吃到后来会有点疲乏。对，所以就是每一道菜的食材或者是重点，我觉得3个以内应该是蛮刚好的。充满台湾味的法国菜，法式冷肉冻派，延伸法式肉派的精神，但融入台湾独有的胆肝、鸭嗓和咸蛋，打造味蕾的丰富层次。金黄酥香的派皮遇上鲜美爽口的肉馅，香浓开胃。菜单里面是有介绍，它里面有宜兰鸭嗓跟那个鸭肝的那个内容物，那我可以很明显的吃到里面就是有宜兰鸭嗓跟鸭肝的香气。对，那它外面的饼皮也烤得很酥脆。在伦敦掌厨2年的经验，让方博眼在呈现传统法菜时特别有想法，以新鲜的食材搭配不过分的烹调，再用缤纷的方式呈现出炖猪舌猪夹卷。这个其实也是一个法国的传统菜，可是他们之前在法国都是用小牛，可因为台湾没有小牛这个选项比较难取得，可是相对的台湾的猪肉的品质也是蛮好的，然后让大家知道法国传统菜其实还有这个菜，然后用台湾的食材也可以做得很好。